告禁止，我编队右翼后部发现海盗船，距离11海里。明白。1号兵到。报告编制。是。在我编队右翼后部发现海盗船，我舰请求前出驱赶海盗。是。2进2，回动，回动，2进2。编队左翼前部发现大批海盗，立即报告编制。是。命令570舰务必将海盗船隔离在编队之外。一级反海盗部署。声东击西，想跟我们搞狼群战术，拼了血本也要赌上一把。好啊，我们呀就奉为，不管他来几群狼，全部驱离。
平海盗，请求支援。编制，我是猎鹰1号，编队右翼前部有大批海盗，请求支援。各舰报告情况。信号到，向编指报告，编队右翼后部海盗已被控制。明白。报告编指，编队左翼前部的海盗已被控制。明白。客栈2号前出编队右翼前部，支援毛大华。客栈2号明白。各舰回到护航正位。570明白。明白。